大家好，我是一休。今天店里来了一辆日产轩逸，车主说在开车的时候有一种坐船的感觉，整个车身呢晃动的特别严重，而且颠簸的路段还会有异响声。下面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导致的，方便大家以后在修车的时候呢能多一个参考，不要被扩大维修了。这个日产的发动机是没得说，质量呢是非常可靠，震动噪音也非常小，而且非常省油，算是一部机器撑起整辆车的口碑。唯一一个不受修理工喜欢的地方就是换活塞比较费劲，需要拆进气气管。好的，现在呢我已经把这辆车给举升起来了，大家现在看到的就是它的下摆臂，是一个成本最低的单层冲压部件。用手去晃动它的这个轮胎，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它的下摆臂球头矿量已经非常大了。大家可以听一下它的这个声音。是不是声音非常大？说明它里面呢已经磨损非常严重了。这种情况，车在开到颠簸路段的时候就会产生异响，方向盘也会左右晃动，甚至跑高速或者极端路况下开车都是非常危险的，很有可能出现断轴失控的情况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辆车的后减震，可以看到它已经漏油非常严重。虽然这款车是一体的扭力梁悬挂，但如果减震漏油失效的话，还是会影响到车辆的稳定性，特别是比较颠簸的路段，车尾呢就会下落的比较急促，人在车里就会感觉像坐船一样前后晃动。最后来给大家看一下拆下来的这根减震，一般汽车减震损坏的原因都是由于这个轴心油封漏油导致的。虽然有防尘套给它遮挡，但有时候我们开车走烂路，也难免会进去一些灰尘沙粒，就会把这个油封给磨坏。所以建议大家在平时洗车的时候，可以用水枪多冲洗一下减震的轴心位置，这样做可以增加减震的使用寿命。在换完这些配件以后呢，我让车主出去试了一下车，故障完美解决。所以大家在开车的时候，如果出现方向抖动、底盘哒哒异响，或者是感觉特别晃动、颠簸的情况，一定要注意检查这些部件。好的，本期视频呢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。如果大家还有其他修车养伤方面的问题，也欢迎评论留言，我看到后呢会第一时间帮大家解答。谢谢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